这也太脆了吧，简直不敢相信！送礼最怕送了他没送，我们给你最有记忆点的选择哦。海苔脆脆鲔鱼肉质，光看那个薄脆透亮感，对方就会超想吃。严选鲔鱼制作，比起猪肉质，少油少盐无负担，而且非油炸，适合长辈小朋友吃，还能带出国送礼哦。合作伙伴是东大鲜源自60年老店东兴肉铺铺，并获屏东10大伴手礼品牌哦。交换礼物拜访长辈送客户可以哦。赶快点击下方链接，海苔脆脆鲔鱼肉质订起来。